你们电脑有遇到过这种情况吗？开机只有指示灯可以亮，屏幕黑屏不显示。这是来自江苏网友寄修的，型号是拯救者 R7000。拆开主板检测，发现是这颗 AMD CPU 核心的问题导致。取下 CPU 之后，对焊盘进行修复清理，同时对 CPU 重新止锈，然后通过 BGA 焊台高温焊接好。全部维修完成之后，整机装好，在此按下开机键，就已经可以正常显示联想开机 logo 了。进到桌面之后，把所有功能、性能都测试好，确保没有问题，才可以发回给客户。如果你也有笔记本电脑故障方面的问题需要咨询或者维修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留言。